哎，长这样啊！哎呀，多么精美的壁画呀！是。王教授，这画的是什么呀？这应该是一场马球赛。唐代马球是分等级的，能让皇上、皇后参加的，一定是最高规格的。最高规格。这墓主人的身份不一般呐！快，马上记录，回去研究。好啊。哎呀，这幅画太有意思了啊！把这个拍下来。别碰云不起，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怎么就是不听呢？你说这么一幅画要放在拍卖会上，得多少钱？我觉得得1个亿，可能还不止，可能是好几个亿。好几个亿！哼，你小子，你就知道钱钱钱！你信不信？我扣掉你这个月工资。这一天还不到1个毛爷呢，那你要扣就都拿去吧。你懂什么？这些都是历史，是文化，是人类文明，你知道吗？你给我站远点儿，站远点儿！哦，小心点你！王教授，快来看看，这壁画画的是什么呀？站好了。王教授，你看这儿。是啊，这画的什么呀？这个画的，看不出来，挺特别的。这样啊，先把它完整的记录下来。看那儿，好好研究。对呀，好的好的，这很有研究价值啊。确实是好香啊！哎，你看这地方好像风化你们看这色彩，是吗？是。住手！谁让你过来的？怎么了？是啊，快通知所有人，马上撤离！小心！不起，抓起子，别动手！抓住啊！还等什么？快抓起来了！来！老头，我东西掉了，我得下点跑。你找人来帮我吧！快上来！危险！不行，那个簪子比命还重要，不能丢！听话！快！全队，快来救人！像法器上怎么没有簪子呢？在我身后有一个门，门的对面有3个人像，中间那个人像头上面有一道机关，然后我现在要用我的簪子触碰一下那个机关，如果要是死了，你就帮我保管好这个簪子。